忽如一夜春风来，千朵万朵樱花开。大家好，我是西雅图姐姐。今天带大家来到华盛顿大学的校园来看樱花。吉野樱花树是1939年华大从日本购买的，于1962年移植到现在这个地方的跨的，实际上就是文理学院所在地。漫步在华大校园的樱花路上，美丽的樱花冲淡了疫情给人们带来的不快。经过了一场冰雹洗礼，今天的太阳非常明亮，天也很蓝，阳光也很充足。本还有点担心这些花会被打落，今天看还是没有让我失望哦。颜色淡雅的樱花，姿态迷人的樱花树，与周围哥德式建筑互相衬托，给校园增添了一股浓厚的古典欧洲艺术气息。华大大学呢，不鼓励大家来参观校园，因为疫情啊，也不鼓励大家来看樱花。可是今天又是周一，人还是真的不少，因为这个樱花的美是太难抵挡了，一年才有一次，凑过去就要等到明年了。虽然在现场观赏的人流比往年少了，但依然挡不住樱花绽放的美丽。在场的人都感觉到心情舒畅、轻松、惬意。樱花是在每年的三月中到四月初开放，虽然呢樱花的花期短暂，但它的美好呢却留在了人们心中，承载着人们对未来的美好的愿望。如果你有计划来看华大校园，我建议你在樱花开放的季节来，你也会被这大自然的美丽震撼得流连忘返。